的深圳，烈日炎炎，人潮涌动。然而在某个平凡的上午，地铁站里突然传来一阵低声惊呼，是徐凯。他怎么会在这儿？这位平日里高高在上的当红男演员，居然就这样毫无预兆地现身深圳地铁，不带保镖，不搞排场，穿着一身简约的黑白搭配，反戴棒球帽，整个人既休闲又帅气，瞬间吸引了众多乘客的目光。网友们迅速将照片上传网络，徐凯地铁偶遇词条瞬间登上热搜，引发全网围观与热议。在这个追星方式愈发商业化的年代，徐凯的突然接地气，让人眼前一亮。这不仅是一场偶遇，更像是一次明星与大众之间的零距离对话，也让人开始重新审视艺人真实的一面究竟是什么模样。要说徐凯的外貌，那可真不是滤镜能撑起来的。他当天的装扮，简约 T 恤搭配宽松牛仔裤，反戴棒球帽遮住一半眉眼，却更凸显出他深邃的五官。那一抹痞气中透着英气的笑容，加上毫不做作的气质，简直让人移不开眼。不夸张地说，连平时对娱乐圈毫不关心的大爷大妈都纷纷回头多看几眼。真人比电视里还帅，完全是行走的荷尔蒙。这是当场围观群众的真实评价。不少网友调侃，徐凯今天不是走地铁，是走红毯吧？他的每一个动作都像是偶像剧的现场重现，就连随手一抬帽檐的动作，也让路人忍不住掏出手机猛拍。这种痞帅风格不只吸引了年轻女性，更是让个年龄层都忍不住为之心动。除了颜值炸裂，徐凯当天最大的亮点其实是他毫无明星架子。有人胆怯地问，能不能合个影？他笑着点头，当然可以。有人递上签名本，他也毫不犹豫地签上自己的名字，还主动寒暄了几句。这种毫不做作的亲切感，打破了人们对明星高冷难接近的刻板印象。现场甚至还有小朋友误认他是某部偶像剧里的哥哥，扑到他怀里。徐凯不但没推开，反而蹲下来陪孩子聊天，温柔到让人瞬间融化。他用实际行动告诉我们，真正受欢迎的艺人从不是靠话题，而是靠态度。这样的亲民魅力，谁能不心动？提起徐凯，很多人第一时间想到的是他在《延禧攻略》中饰演的富察傅恒，那副温润如玉、深情款款的模样，曾是多少少女心中的梦中情人。但现实中的徐凯似乎比角色更具吸引力。他有着古装男神的俊朗外表，却又兼具现代都市男孩的自在与洒脱。当天的地铁偶遇，就是他男友感爆棚的现场展示。没有滤镜，没有剧本，只有真实的状态，却依然让人沦陷。这样的反差感，不正是粉丝最想看到的吗？他既能穿着盔甲驰骋古装江湖，也能穿着 T 恤笑着走进你的生活。现实中的徐凯或许才是最令人心动的版本。在这场突如其来的偶遇盛宴中，不只是粉丝狂喜，连原本只是路过的普通乘客也纷纷被圈粉。有人在微博发文，原本只是路人，现在直接路转粉。还有人调侃，我在地铁站等了3年，也没等来徐凯。短短几分钟，地铁站变成了小型粉丝见面会。更有意思的是，现场几位年纪偏大的大叔大妈也纷纷凑上前来围观。这个小伙子不错啊，有礼貌。现在的年轻演员都像他这么低调就好了。他们或许不熟悉他的作品，但却在瞬间对他产生了好感。这种来自不同年龄层的认可，正是明星破圈的最佳证明。偶遇事件曝光后，社交平台上一片沸腾。这是真人比照片帅的代表人物。希望以后天天坐地铁偶遇徐凯。求公开地铁线路，我也想撞脸。各类热评层出不穷，甚至还有网友 P 图调侃，请深圳地铁颁发给徐凯形象代言人证书。也有不少粉丝感慨，他不是装亲民，是一直都这样。能红不是没理由的，徐凯的好大家都看得到。这种由衷的喜爱并非偶然，而是日积月累下来的结果。从早年的《延禧攻略》到如今的大热 IP 剧，他一步步走来，始终保持初心，不骄不躁，难怪能收获这么多人的支持。
徐凯这次现身地铁，最打动人的并非帅气外表，而是他打破了明星与普通人之间的距离。他没有刻意隐藏身份，也没有摆出高高在上的姿态，而是像个邻家大男孩一样，坦然地走进人群，接受路人的注视和热情。在这个被流量包围的时代，太多艺人习惯了镁光灯和应酬，却渐渐失去了与观众之间的真实连接。而徐凯的做法，无疑给整个娱乐圈上了一课，回归本真，保持谦逊，才是立足长远的根本。他的这一行为，也引发了人们对于明星应有的样子的深刻反思。在社交平台信息爆炸的今天，滤镜脸、假人设早已让人疲惫。人们渴望看到真实、有温度的艺人，而徐凯恰好给出了最好的回应。他没有刻意摆拍，也没有带摄像团队，全程自然流露，展现最真实的自己。这种不加修饰的状态，不仅没有拉低他的形象，反而让人觉得更加亲近，更有好感。他用实际行动诠释了，做一个真实的自己，比什么都重要。或许，这就是他在当下内卷激烈的娱乐圈中，依旧屹立不倒的原因。谁又能想到，平时只能在荧幕上看到的徐凯，居然有一天会出现在你的通勤路上？这不是偶像剧，这是现实生活中最浪漫的瞬间。也许，下一个偶遇的幸运儿就是你。所以，别忘了抬头看看身边的世界，因为惊喜可能就在下一站。而徐凯也用一次地铁之行，重新拉近了他与大众的距离。这样的明星，怎能让人不爱？徐凯的真实体现在他的每一个眼神、每一个动作中，没有精心设计的表情管理，也没有刻意营造的完美人设。他在地铁上的随性举止，像极了你生活中那个阳光的邻家哥哥，自然、放松，不紧张。这样的真实，反而让人倍感安心。在内娱遍地是剧本和人设的当下，观众们早已厌倦了虚伪和过度包装。徐凯的出现像一股清风，让人重新相信，原来明星也可以如此生活化，如此接地气。他没有说一句台词，却用行动告诉我们，不需要粉饰，只要真诚，就足够圈粉。相比一些动辄摆谱、不与粉丝合影的流量偶像，徐凯的谦逊简直是一股清流。他不是营业式笑容，而是发自内心的回应与互动。他愿意停下脚步与粉丝合影，也乐于与陌生人交谈寒暄，那种眼神中透出的温柔，是最具杀伤力的亲民武器。他知道自己受欢迎，但从不自满。他明白人气宝贵，但从不滥用。他像是与粉丝一起成长的老朋友，而不是遥不可及的神坛偶像。这种温度是现在很多艺人所缺失的，而徐凯却把它做到了极致。也正是这种谦逊和亲民，构建出他如今坚实的粉丝基础与路人缘。红心感谢观看，别忘了点赞加留言加订阅哦。如果你也曾在生活中偶遇过明星，或者你也被徐凯的真实魅力打动了，欢迎在评论区大胆分享你的故事。图钉别忘了点赞视频。图钉关注我们的频道，每天为你带来最新最热的娱乐资讯。图钉留言告诉我们，你还想看谁的真实一面？我们下期再见，亮光闪烁。